啊，三圈呢，老哥。你卡我们就好了。过来了，过来一只，真枪，知道他了。老哥，我留他一滴。他队友往左边绕了，好像。太小了。往左边绕。OK。应该是往左边，因为没扫到。刚把他打死，他队友是不是就没了？对啊，他队友不见，有有有有，他队友在这，他队友在我这，在上面。好像是啊。在那边。所以这个拉着。好。哎，克莱伯隔壁，在这附近，房子。我操！一个打碎甲。你可以拉他，你可以拉他，那我去拉他。啊，退了，退了，退了。啊，倒霉。左边来了。开始。急诊。很难防。我要溜了。溜吧，没办法。威猛先生，好猛，好猛哦！好呀，威猛先生太猛了，他直接把你头打破嘞！啊，威猛先生白金二跟鬼一样，对，说不定打小二吧？我不知道啊，说不定他是真的鬼啊！哇，他又把人家头打爆了，我操！纸头的重要性凸显出来。我等一下一定好猛哦，威猛先生，他有这把感觉是四五百分的局。好啦，感觉热身有点热起来了，吃点东西就不一样了。我感觉我一把比一把打得更准一点点啊。机器人能钩子吗？你看久一点，我一定教你。Let them stare. What they see is for me to choose. You and me, friend. 今天的目标比较伟大一点，五万一。我现在不太喜欢跳斧，不知道什么。我也不喜欢，我喜欢跳这里。我也不喜欢，我宁愿跳。